他现在主要是昨天晚上有点咳嗽，就是一下子他就晚上咳嗽，他是受寒的，这孩子体内有寒湿。在临床上，很多小朋友支原体咳嗽好了之后，又反反复复发作。我总结了以下几点原因。第一点就是小朋友咳嗽好了之后没有忌口，然后一定要规避风寒。小孩子不怎么咳了之后，这个小朋友喝牛奶、吃水果等寒凉的东西，容易导致小朋友复发。或者在平时小朋友出去玩的时候，出汗了没有及时擦干，然后遇风遇寒，导致咳嗽加重。所以我们在咳嗽好了之后，一定要忌口，还有规避风寒，不让小朋友吹到风，不要受冷的。第二点，小朋友支原体咳嗽根本就没有完全痊愈，小孩子的体质并没有调理过来，原先的咳嗽并没有完全治好，病邪还留在体内，所以一受刺激，风一吹就会咳嗽，小孩子会反反复复咳嗽。第三点，就是小孩子脾胃比较差，自身抵抗力比较差，大部分支原体小朋友都是脾胃虚寒的表现，经常感冒，甚至有过敏性鼻炎的，所以小朋友一吃冷的，一受寒一吹风，就会反反复复发作，这是体质的问题。中医就是要精准用药，抓住病机，用中药精准止咳，先把咳嗽止住，然后把脾胃调理好，这个支原体咳嗽才能够断根。